年十二月决定出去上班，没想到上班第二天就确诊，被关在医院五天多，焦虑状况变得更严重。出院后回去上班没几天就无法工作请辞了。前一阵子刚好因缘际会下，有人送超级生命密码的书及向忧郁说 No 给他，他回去以后就立即读完，每天按部就班的做步骤一二三。好，我们先讲前面这个事情啊，世界上事情啊，无巧不成书。你要会解读你的人生，你的片段，你的所有大小事，你要会解读，要有智慧。哪那么巧，生小孩忧郁，好不容易出去上班，中标以后又怎么样？对，然后又自己毫不考虑的又去把工作给辞了。你觉得这个是突发奇想吗？我跟你讲，这里面好像编剧已经编好了。这就是剧，人生大戏的剧，你要知道。所以人啊，要步步为营，就这样。我不是经常在讲吗？识时务者为俊杰。你的随时随地，你要能够解读，你到底在演哪一出春秋大戏？眼睛要明啊，手脚要快、欸。机动性要高啊，干嘛知道吗？避难啊。我也讲过啊，负能量来找你的时候，你速度太慢，他把你破坏了就破坏了，他没有罪，为什么？他领黑旗啊，领黑旗他让你功能丧失了，你说没有啊，他害了我，那你去见阎王的时候，阎王说没有啊，他是拿黑旗的，他没错。那你怪谁？你自求多福，赶快跟负能量言和，保住他下重手的可能性，是你聪明，不是他人，只是你聪明。所以当你搞清楚这里面的孰重孰轻的时候，你怎么敢不好好的如法实修超级生命密码的系统呢？谁也不知道明天会发生什么戏嘛。